只见一群女人在石头后偷看得津津有味，关键时刻一个个还惊得张大了嘴，感慨好大好大，真是权威。没想到他们偷看的竟是棒子国一名猛男戏水，只能怪老天爷喂饭太过出类拔萃，连女人看了都流口水。可惜有人欢喜就有人流泪，猛男的亲弟牙签子那是相当自卑。你们看，老瞎子和他一起放水，这笑容真是耐人寻味。自从那一夜他误入虎穴，被村里老寡妇强制消费，第二天他细口签子的名声就被传遍了大江南北。说来也冤，过去的牙签子也是小有作为，奈何因意外裤裆着火，被亲哥一脚血肉横飞，自此一蹶不振，在村里没了地位。有天村里来了个疯女人贝贝，脑子虽不好使，但美貌和舞蹈也让她成了村里最靓的妹妹。看着一个个精虫上脑的男人假借要照顾妹妹，实则是想和贝贝一起潭中鸳鸯戏水。不得不夸夸这贝贝的舞蹈段位，脑子坏了还能让这群男人集体配合，你就知道这有多难能可贵。牙签子和女神贝贝的初见异常唯美，此前被老寡妇宣传成牙签的他抬不起头，只能去青楼找地位。不成想偶尔当回上帝，还特么的被女人当场侮辱针对，签子气急败坏，抡起棍子就砸了个面目全非。得亏最后亲哥猛男出场善后收尾，回家时在亲哥背上的签子支离破碎。可就在此时，小桥对面忽然出现的美人让他俩看得忘了东西南北，翩翩起舞的贝贝犹如一道白月光直击签子内心，瞬间让他满血复活，信心百倍。预知签子后续恋爱发挥，关注宇哥。接着我们继续开怼，只见一小美人眼泛泪花，楚楚动人，哥俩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美丽的女人，愣在原地看得出神。这舞蹈你们品，好好品细品。这也怪不得他哥俩，连看了都力不从心，迈不开腿。贝贝是个美丽疯女人，初到小村就把这里的男人迷得一愣一愣。你们看看贝贝野泳时后面藏的这群男淫，看着人数就能知道贝贝把诱人这个词表现得多么淋漓尽致。别高兴得太早，这一幕被村里一群老娘们撞个正着，逮着这狐狸精就是一顿嘴强报告。这时签子亲哥猛男出场，英雄救美，一个是见义勇为风度翩翩，另一个是亭亭玉立，具备婚配条件。后面的剧情显而易见，这下可伤透了签子这个好青年。前几天对贝贝的殷勤也成了无稽之谈，心中烦闷的签子出门借酒消愁，偶遇了一神秘老道，两人围炉交流，老道掐指一算，便知个中缘由，指点他前往后山树下寻找神酒，喝一口便能实现愿望，梦寐以求。哪知这签子自卑已久，抱起酒坛一顿炫喝的一滴没有，这一坛子下肚，药效发挥的不折不扣，签子倒地浑身抽搐，这一晚可谓是睡得旷日持久。早上醒来口干舌燥，来到河边一饮而尽。你没看错，确实是一滴没有，惊呆了吧？更加奇幻的还在后头，老瞎子好死不死又来和签子放水，准备大显身手。但从今以后我宣布，签子封神，预知签子死后能否征服全村少妇。关注宇哥，我们继续解说宣布。想当年中了邪，顺风使劲尿一鞋，现如今豪情壮，顶风轻松尿万丈。自从喝下虎骨酒，过往心酸不再有，天落巨石显杂人。幸亏签子一顿喷，自此签子的神勇事迹便在村里少妇间传开。为了一探究竟，晚上一群女粉丝扒着墙头把礼物的签子看了个明明白白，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。这毽子踢的真是意料之外，要是出去参加比赛，保证闻名中外。少妇们一个个看得目瞪口呆，回去路上跳起了舞，个个喜出望外。这是他们有生以来见过最大的人才。如今村里男人都被拉去当了壮丁，村里唯一的男人签子在振雄风，少妇们一个个喜出望外，发誓要把签子安排得明明白白。你看他们一字排开，各自展现流光溢彩。此时的签子可谓是外面彩旗飘飘，家里又有留守的嫂子红旗不倒，这哪个男淫受得了？这不，酒馆老板娘对他发起了第一轮指导，抱着酒坛的老板娘似笑非笑，去他丫的睦邻友好。就这样，签子打响了第一波的抗美援朝。流着鼻血的老板娘对签子的战力津津乐道，世界大战就此爆发。一声令下，大队人马赶至城下。别看工程浩大，如今的签子可是神通广大，普天之下皆是他的人马。签子美名远扬，被将军女儿推荐前往都城比武。虽说如今当家做主，但众目睽睽之下也有点发怵。将军之女霸气侧漏，挺身而出，硬是把香蕉吃出了新高度。刺激之下，签子也开始按耐不住，终于举起千斤重担，获得胜利。可回家后等着他的却是亲哥战死的消息。祸不单行，嫂子也生病坏了身体。瞎子郎中说，只有阴阳调和方可治愈。苦了签子奉献自己的身子，含泪打根退烧针，这可都是为了嫂子。处理完
完家务，村里又出了事，干旱让全村颗粒无收，也不知道哪个挨千刀的，说是因为守护神黑熊女孤寂多年，需要阴阳调和方能解决下雨之事。没办法，能力越大，责任越大。孤身来到洞穴的千子使出浑身解数，终于把守护神送达了彼岸。甘霖将士，千子功成身退，留美名于世，风流一时，尝尽人间情事。每天都要把村里的女人骚病治一治，确实是牛人。宇哥也不由得说一句：千子先生大义。